其實昨下在這個花蓮落雨真正落真粗，其中有一個正負責任的保全，伊堅持雨雖然真大，嘛是要準時上班，透早5點就出門，但是伊總無到班啦。後來人去找，才發現伊這個手機定位點竟然佇個溪水中，即馬懷疑可能是跋落去沖走去啊。搜救隊今嘛透早加派人手，繼續來找找這個可能跋落去的這個保全。就算雨霧落較細，不過土沙水嘛是還閣真錯流。搜救人員分組各行所屬，希望會當趕緊找到姓黃保全的身影。姓黃的保全真斯文，我目鏡，佇咧橋里人民病院中龍園區上班，和親友同事之間感情正密，攏會互相關心，閣有定位軍操，才會叫親友認為敢是叫大水沖走。他衝到這邊或衝到那邊的時候，可能會被衝到岸上，就是比較可能。照過去經驗研判搜救方向，早起時接到通報，找規工大大，嘛是無消息。搜救隊伍定閣找一擺。1公里多呢，不止。垃圾場再過來就這個三角地帶啊，跟南通銜接。業主預計請你們找這邊主要搜索重點在這邊。那我們玉里大橋再去往回說啊。就算是大海豪簽，搜救隊趕快無放棄。計長工透早天泡半光，決定要擴大範圍。橋里便橋連接橋里甲中龍興化首高亂溪支流落溪。24號透早溪水漲水了後，橋邊橋長長里60公尺。64歲姓黃的便衣保全，迄天透早5點為橋里出門上班，人煞無夠班，才發現定位點竟然佇咧溪水中央。判警高達超過1天，搜救人員為溪水水源配口煙花兩邊繼續搜索。平常他就是按時上下班，因為雨下很大，然後我也是很擔心他出門，所以我有問他要不要開車啦。當初他騎車會比較方便。透早上大雨，提早騎車出門，就是為着準時上班，和大暝班的同事會當趕緊休困。新聞到落雨，敢若出意外，和親友攏真着急。